Hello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二中老男孩。我们熟悉的那个老大爷，他经常给我打电话说他那个洗衣机好像有点问题，我们去给他看一下。好大个软子了，好大软子了。你这个大车一户搞个啊？这个大车一户搞个大软子没劲了，洗着得洗呀，都不着。看着哈，100付了，漏出去了100。哎。一边放出去了，一边那个一边放啊的。看吧，偷了个烦死的，我这还。那东西巧哎，手搞弄啊那个放大用东西巧啊。在那边，能够干啥嘞？看那个里的东西。这不然要少出2块钱了嘛。哎，这里漏子我东西穿了。钱。不是钱啊？这里漏子俺头子穿了。我东西，我这。这里。掉哪去了？我来找。这东西谁的？漏了一个东西。就是这个东西，我。哎，俺东西便宜没抢，我本来在那洗好子上好的干，那死的。上午都让你找着了，这个东西都穿了，可能就是这个东西把那儿磕住了。看这它漏不漏？这会一种不漏了，东西搞出来了噻。反正那把还没放出来，应该是好了。下一看一看。你看，那这里是门标，存钱了，不然，是吧？哎。那个还，是吧？存钱了，不然，这么漏，看到吗？好得很，对了。能把那后头那个螺丝上在这里。最后上一块试哈，没有问题。可以了，就这个，这没漏啊，确实可以不漏了。好了啊，老子。把水再甩出去，没问题了。是，放水也正常，刷水进水也正常。可以。可以，看到吗？可以了。有问题就得找你。电器咱不找我就好，是吧？对的。电器有俺不找我，好的。那是真的不。找我是没得好事。我要是搞那大个片儿，我再没干到我池子那哈儿。这边搞个劲儿吃，看这劲力。我们强帮着，强着。哎呦，我这问题是不找你啊。要得，咱去不找我啊。我那个洗变身的盘子好儿。那洗电是管不了，就是我想到那个东西，毕竟它太老了，
再要狂了就不下手，在这里。再狂了直接还一个就行了。那个钱所谓。还个钱讲点儿，你老板给所谓。你拿回来的，是的，你看那个电视不给我放个好点儿的啊，对吧？老想么事？你直接找他要，怕么事？也不客气点儿，是吧？不客气怎么事？哎呀，我们不好买啊。不啊，走啊！